OK， 来，同学，大家早上好，这里是 Jeremy 老师这边。OK， 来，今天老师无所事事啊，在我们讲 Botanical Garden， 就是我们讲槟城的植物园啊，在这边走走看一下。OK， 所以同学，今天老师要分享一些我们讲关于马来文的小知识。OK， 关于这些我们讲自然的地方是吗？马来文可以放什么字？很多学生他一来他就讲什么 Saya boleh melihat banyak pokok-pokok di situ。所以在这边，如果你这样写这个句子是吗？它的语法是没有错，只是问题是太普通了。大家也知道说，你看到很多花草树木在这边，可是如果今天我们要把这个语法是吗变成更好，其实很简单。你可以放什么字？你可以放看起来，看起来的话也叫什么kelihatan，所以你可以放什么？来看一下这边，可以讲什么？你可以讲kelihatan pokok-pokok bunga di situ， 对不对？telah berjaya merehatkan minda saya， 它的意思就是说，看起来这边是吗？有很多花草树木，它已经让到我的心情是吗？愉悦 ，OK， 或者是我得到休闲的空间的。同学要明白这些语法的东西。